周星哲在去年底和赵黛欣结婚，在今年3月，小两口透露即将升格为新手爸妈。周星哲出席活动时满脸笑容，可以看出即将当爸的喜悦藏不住。今日周星哲在社群上传一段他和老婆的同框影片，并在内文中写下挚友老婆版。赵黛欣难得开金口唱歌，不到一天引来10万多人朝圣。不过赵黛欣频频害羞笑场，最后还喊着我不要啦 no， 就瞬间结束影片。超可爱的互动让网友们都被逗笑。周星哲的哥哥周雨天跟现身的人去表示，为什么我在哭，谁在切洋葱啊。Bye.